第二章，请你要原谅我，别恨我。我知道你是真爱我，我只能够这样做，你才愿意离开我。愿你永远幸福快乐。第二章，第二章，第二章，我就要走了，请你原谅我。我所以这么做，是有不得已的苦衷。谢谢你带给我许多美好的时光，希望有一天在相见的时候，你会比以前更加的幸福快乐。第二章。